你好，欢迎收看7月3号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吕慧。台十一线花莲大桥是连接吉安寿丰和丰滨的重要桥梁，历经数十年的岁月和多次地震破坏，终于在112年7月份要举行改建工程，总经费将近有24亿元，将以抗震能力较佳的钢箱型梁桥为主体设计，并兼顾花莲西出海口湿地保育生态，要重建一座安全、顺畅又融合在地景观特色的花莲大桥。连接吉安乡与寿丰乡的花莲大桥，从57年的第一代桥、91年的第二代桥，到现在历经时间和多次地震破坏，终于在112年7月份要举行改建工程。花莲大桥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交通要道，联络了我们花莲、吉安、寿丰、丰滨。那我们的前面的两代桥在57年跟91年新建完成，那因为这一次包括这一个核酸治理计划重新的发布，那我们的桥梁梁底要提高，桥梁的长度也要再拉长。那另外在107年的地震桥梁也受了一些影响，所以我们这一次重新做一个改建，争取到行政院接近24亿元的一个经费。那我们从今天开始动工之后，预计在115年要完工。由于花莲大桥所在区域是重要的湿地生态保育区，因此新的花莲大桥除了要重视桥梁安全，更要兼顾生态环境。花莲大桥因为它通过林顶断层的一个敏感地质区，所以我们这个改建工程，我们是采用钢构的方式来做改建。那完成以后，上构因为它的钢构是比较轻的，所以耐震能力会比较高。另外在施工阶段上面，我们也配合县地的交通的一个需求，还要必须要维持，所以我们是南下线的桥梁会先行打足，那改建以后呢，才会把北上线的桥梁一并打足以后，就整体的改建工程就会完成。那完成以后，那在县地的景观我们又考量到，因为它虽然是已经在所谓的湿地的一个保护区了，那我们在夜间在地方这边的声音我们也有听到，所以我们也设计了一个光雕。那光雕我们是采用那个琥珀色的，这个色调色差是比较低的，对环境影响是最轻的方式来做这个设计。那相信115年完工以后那整体的景观桥梁的一个营造一定会相当的一个成功。台十一线花莲大桥改建工程总经费将近24亿，以抗震能力较佳的钢箱型梁桥设计，采半半施工，上下游各建一座桥，桥长595公尺，总宽度有24.8公尺，两项都包括了双车道、机慢车和人行道，将分段拆除第一、二代桥重建，112年7月3号动工，预计在115年9月份要完工通车。谢瑞慧，寿丰乡报道。